注意看画面中的孟加拉虎，正在河边埋头喝水，突然感觉后背凉飕飕，原来一头公牛向他发起冲锋。这本来是很常见的天敌斗争，但接下来的一幕却非常的诡异，双方隔空停留了很久，最后的结局更是让人意想不到。感兴趣的朋友，一圈3连探个究竟。这头老虎的肌肉非常粗壮，一看就不是普通的老虎，他是著名的虎王达曼，身经百战，是一名屠牛高手。当天他正在补充水分，不料一头白质野牛悄悄来袭。白质野牛比非洲水牛大不少，像这种皮毛漆黑的公牛，体重通常都超过1吨。面对如此庞然大物，即使虎王达曼是屠牛高手，也轻易不敢与之正面硬刚。公牛犹如重型坦克冲过来，老虎只能撒腿就跑，暂避锋芒。没跑几下，公牛停下来，大喊：“虎兄弟别跑，找你有事。”老虎放慢脚步回答：“我不喜欢对牛弹琴。”公牛直接开门见山，手下有个小兄弟不听话，想找虎大王帮忙干掉他。老虎心想，有这种好事，公牛不会再欺骗自己吧？你是虎王，我是牛王，咱们说话一言九鼎，届时我会助你一臂之力，我暂且相信你一次，如果耍诈要你好看，放心吧，就在小树林，明天记得准时来。第二天，虎王达曼如约前往小树林。公牛首领会履行承诺吗？咱们接着往下看。果不其然，虎王达曼轻松咬住一只年轻野牛，另外2只野牛显得不知所措。这个时候，牛王从旁边慢慢走来，假装上去营救自己的同伴，结果他直接将小兄弟送上天。从这腾空的高度可以看出，牛王简直使出了吃奶的劲。随后他又抄起牛角撞击小兄弟，后边的同伴都快看不下去，可是也不敢劝阻首领。牛王铁了心要痛下杀手，抄起牛角猛地刺进同伴的屁股。年轻野牛以为首领在营救自己，哪料他竟然从背后捅刀子。这一幕把虎王达曼也惊呆了，不曾想牛王对自己人这么狠，年轻野牛再也无法站立。虎王这顿牛肉来得太轻松，原来牛王冲锋，虎王竟然另有所图，通过里应外合借虎杀牛，维护了自己对牛群的统治。没想到动物世界也有无间道。